神女坠清泪，造化开灵泉。相传嫦娥于明月山奔月而去，想起凡间往事，伤心欲已，于月中垂泪，泪飞顿作倾盆雨，化作温泉流人间。温汤不惜温泉由此而来。远山朗朗，温泉汩汩，800年来当地人的生活离不开南宋定远禅师一砖一瓦所砌的这口温汤古井。井水至柔，却冬夏常热，人们在此取水、梳洗、换衣，千年时光疏忽而过，透过这一汪温泉水遥想古人留下的痕迹。人不老，常日在温汤，古井溪泉千载香，今人偏爱水中月，何须上雄苍。这座被誉为中国温泉之乡的古镇，一古一今，处处宜游。在温汤泡温泉是一种文化，也是一种生活。全国首个世界温泉健康能镇，吸引无数游客在此康养度假。青山为屏，碧水为镜，温汤复习温泉宁可延年益寿，愈可美容养颜。远离都市快节奏，以更加强烈的心境观览藏于温泉水中的生活之美。